由于策划要统一画风，所以角色的造型有很多相似之处，但玩家使用 AI 画出的角色充满了想象力，有的比官方设计的还美。充满科技感的机械师特蕾西整体装扮比较简单，穿着一身工装，也像是一位修理工。而玩家 AI 画出的机械师充满了科技感，特蕾西穿着一身棕色时装，身上有各种工具，并且站在一台大机器前，与机械师的身份相吻合。如果策划能设计出未来科技感的风格的时装，玩家一定会氪金为小特换上。还原度最高的红蝶，红蝶是一位日风屠夫，并没有固定的职业，背景是一位凄凉的新娘。 AI 画出的红蝶与原版造型相似，不过日风更加纯正，虽然是一款盘发造型，但气质和神态完全就是红蝶的复制版。而纸伞的加入更是丰富了角色的造型，童话故事般的医生艾米丽穿着白色长裙，披着蓝色披肩，搭配护士帽很有辨识度。而 AI 画中的医生更符合庄园大小姐的人设，医生戴着红色礼帽，妆容也十分精致，没有了纽扣眼的造型，显得格外灵动。穿着一身公主装，搭配心形领花装饰，同样也是一位颜值极高的角色，高贵气质的优雅画家。 AI 笔下的画家倍现贵族气质，画家穿着白色衬衣和蓝色礼服，顶着大太阳帽，浓密的卷发搭配绿眼睛十分吸睛。为了突出画家的职业， AI 也让他拿起了画板，这个造型如果设计成皮肤应该是稀世品质。以上就是玩家通过 AI 技术生成的角色造型，你觉得和原画比较，你更喜欢 AI 模型还是原模型呢？